观察者网综合报道，联合国旗下国际劳工组织 ILO 18日表示，已扣留首艘违反渔劳工作公约的渔船，该渔船来自台湾。台当局外事部门当天表示，涉案渔船已获释离港。对此，有台湾网民扬言台湾没有加入联合国，以致其不受公约约束，但却遭反驳中国有加入，台湾是中国一省。国际劳工组织官网截图，据台湾中央社报道，渔劳工作公约是为确保渔工在适当且安全的条件下工作，于2017年11月生效。涉事船只是高雄籍渔船福生11号，船东也来自台湾。国际劳工组织表示，在船员向南非开普敦当地督察员抱怨工作环境不佳后，这艘渔船5月在开普敦被扣留。国际劳工组织在声明中指出，渔船被扣留后，督察员发现很多问题，包括缺乏文件、住宿环境不佳、渔工食物不足，以及船上安全和卫生条件太差。来自南非海事安全局的保罗 Delmipo 表示，船上仅有2名船员有工作合约，甚至没有船员名单。他还称，救生圈烂了，必须更换，船锚无法使用，有一个锚甚至不见了。18日，台当局外事部门证实，福生11号已获释离港。渔业署副署长林国平表示，福生11号4月16日进入南非开普敦港区，因为港区停水，船上2名印度尼西亚渔工向印尼驻当地单位反映伙食不好，没办法洗澡，但是后者与船东无关。而南非政府劳工主管单位与船东随即跟渔工协商，伙食问题已改善，并没有涉及虐待劳工问题。林国平向媒体介绍事件情况，图自台媒他说，南非港区单位扣留渔船主因是发现福生11号船身倾斜、逃生设备老旧等状况，因为跟航行安全有关，所以扣留，要求改善。改善完成后，已经在6月27日出港，展开正常作业。林国平还称，此事没有罚款，只是缴纳了入港后的滞留费，要2365南非兰特，约合6280元人民币。台湾能不受联合国公约约束？事发后，很快有台湾网民扬言，台湾没有加入联合国，不依受公约约束。但马上有网民提醒，中国有加入，台湾是中国的一省。也有网民指出，就算台湾地区不被联合国承认，但投诉船员的所在国印尼是联合国成员。众所周知，根据联合国大会1971年10月25日的第2758号决议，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，承认他的政府的代表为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。在联合国日常的操作中，也将台湾视为中国的一部分。例如2017年6月，有台湾师生欲持中华民国护照旁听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会议，遭到工作人员拒绝，并表示台湾不是国家，需要提供台湾居民来往大陆通行证简称台胞证才可以进入。今年5月，一名台湾网民在社交媒体发文分享其亲身经历，控诉联合国需台胞证才能参观的规定，还质问为何台湾不能加入联合国。对此，工作人员则解释说，因为会员国中国已经包含台湾了。此外，尽管有人叫嚣台湾没有加入联合国，但并不代表台湾地区违反联合国公约就不受影响。据台湾联合新闻网报道，欧盟自2015年10月起将台湾地区列为打击非法、未报告、不受规范 IUU 渔业不合作第3地区警告名单黄牌名单。台湾一再争取解除都失败。报道称，这可能与台湾渔工权益有关。而此次台湾渔船成为违反渔劳工作公约的全球首例，引发是否会让欧盟黄牌雪上加霜疑虑，被欧盟列为黄牌。若在指定时间内未能改善渔业管理达到国际标准，最终会被列入黑名单红牌，将面临一系列制裁。
包括禁止所有水产、渔获出口到欧盟，影响巨大。另据中时电子报报道，今年英国环境正义基金会曾在台湾公布影片，揭露台湾部分渔船船舱狭小，脏乱的生活空间更屡见不鲜。该基金会副执行长施密德 Max Schmidt 接受专访时强烈建议，台当局应执行渔劳工作公约，以保障渔工劳动权益及薪资条件。还表示，欧盟已要求所有会员国需遵守该公约。